这一题它 determine the number of term for each of the following arithmetic progression， 就是说在这一边我的 A 是 negative 0.12， 我的 D 是 0.07 减 negative 0.12， 所以我的 D 会是等于 0.19。 然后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它其实题目是问这一个是第几个 terms， OK，所以我就让他想象这一个是我的第 n 个 term 是 1.97， tn 是什么呢？ a 加 n 减 e d 等于 1.97， 所以 tn 我们知道 tn 的 formula 是什么？ a 加 n 减 e d 嘛。 OK， so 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我这一种题目比较快的方法是不要 expand 它，所以 n 减 e 乘 0.19等于 1.97 加 0.12， 然后是 2.09， 然后我的这一个 n 减 e 会是等于 2.09 除 0.19， 然后我拿到的是 11， 所以我的 n 等于 12， OK， 这一个除下去。然后 b 的这一个呢，我的 a 是 x， 我的 d 是 3x 加 y 减 x， 所以它是 2x 加 y，所以我现在有 27x， 这个是我的 TG， 所以我的 TN 是等于 27x 加 13y， 所以 x 加 n 减 e 2x 加 y 等于 27x 加 13y。 OK， 我把这个搬过去， OK， 我在这边其实你 expand 它就超复杂了，你不要 expand 它，它就还容易做。你把这个搬过去，它会变成 n 减一乘 2x 加 y 等于这个是 26x 加 13y， OK， 因为 27x 减 x 26x 嘛。然后 26x 加 13y 了之后呢，我把 n 减一就变成 26x 加 13y 除 2x 加 y， OK。然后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我的 n 减 e 等于26跟13，我可以把13抽出来，然后它是 2x 加 y per 2x 加 y， 所以我拿到的是 13， 因为这一边我可以约减， OK， 所以我的 n 减 e 等于13，我的 n 会是等于14， OK， 我这一边这样拿到。